最近同事说他的车钥匙有点不太灵敏了，可能是内部电池不行了。去 4S 店换的话需要几十块钱。其实这个很简单，自己换都行了。我买了市面上6款热销的电池，咱们来测试一下网上买的电池和 4S 店换的有啥不一样。有车的小伙伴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。6款电池都在这儿了啊！第一款传应石墨烯纽扣电池，第二款双路纽扣锂电池，第3款金霸王，第4款松下电器。很多车钥匙原装的电池用的都是松下，但是它没有官方旗舰店，容易买到假货。第5款超霸，第6款紫米。接下来咱们分别对6款电池测一下内阻。内阻呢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参数啊。同等尺寸大小容量下呢，内阻是越小越好，越小的话它自身功耗就越小，就更耐用一些。反之呢，自身功耗越大，相对效率就低一些。我统计了一下，做了一个表格，内阻从小到大排名前3的分别是传应、双路和松下。传应的内阻是 5.22 欧，阻值最大的是紫米 14.4 欧。下一步咱们对6款电池进行容量测试啊，容量肯定是越大越好。同一把车钥匙，你容量越大的电池用的时间就越久嘛。咱们以5毫安放电，截止电压呢设置成2伏。这个测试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啊，比如说一个电池是100毫安时的话，我们需要20个小时才能放完。经过多天的测试，结果终于出来了。我列出个表格，这样看起来更直观。可以看到排名第1的是传应 179.1 毫安时，可以简单的理解为传应的最耐用，其他的就耐用度稍微弱一点。松下的就稍微明显一点啊，它只有100.6毫安时。传用的正常使用3年应该是没啥问题，也可以看出石墨烯材料和普通材料还是有蛮大区别的。下面更换电池测试遥控距离，不会拆也没事啊。买传应电池时候，商家很贴心，提供了这个小撬棒，还有各种车型的拆机视频。把旧的电池拿出来，系好正负极，别装反了。拆开传应电池。标注汉字传应的这是正极，标注石墨烯这边是负极，盖上盖子上去螺丝，就这么简单。接下来咱们测试一下遥控距离，因为汽车钥匙放电模式和普通电子产品呢不太一样。汽车钥匙待机的时候放电电流很小，但是在遥控解锁或者是感应启动瞬间需要相对很大的脉冲电流。如果电池输出不稳定的话，很容易产生感应不灵敏或者距离时长时短的情况。80米6款都能轻松解锁啊，应该说日常使用是够了。不过咱们进一步挑战他们的极限，来到100米处。测试结果呢，只有传应可以稳定解锁。最后咱们再看一下他们的保质期，传应金霸王双路是10年，松下超霸紫米是5年。通过以上测试呢，专门为汽车放电模式研发的传应石墨烯纽扣电池，不论是在内阻、容量、遥控距离和保质期上呢，都比较出色。其他几款呢就相对弱一些，比如说紫米，遥控距离是最短，超过80米呢，它就不稳定了，有时候需要按几下它才能解锁。松下呢，遥控距离倒不错，但是保质期只有5年，容量呢也稍微弱一点。网上查了一下，松下这款呢，它是通用型电池，也会用在许多小功率的电器上。但用在汽车钥匙这种功率稍微大点的设备上的话，多多少少有点不足。通过测试对比，我们还能看到非原装的产品已经超越了原装。原装厂家因为成本的问题啊，不会用特别好的材料。传应这种专业电池品牌早就做得更好了，而且原来是南孚旗下的，老品牌有保证，可以放心买。最后提醒大家，测量时所用的仪器非实验室仪器啊，有可能存在着误差。所测结果呢，仅供大家参考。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